常的期待嫦娥三号能够在凌晨顺利的升空登月。我们知道月球探测呢，它是一项非常复杂并且具有高风险的工程。那么迄今为止啊，全球一共是进行了129次月球探测活动。我们看到其中美国呢是59次，前苏联是64次，中国和日本各2次，欧空局和印度各1次，而成功或者说是基本成功的占到了66次，失败63次。所以说这个成功率啊，其实只有51%。那么这一次嫦娥三号的任务面临着诸项挑战，简单来说呢就是落月。那么具体来说包括了4个方面，一个是落月验证月球软着陆自动控制技术，二是巡视器进行月面的行走验证月面巡视和遥操作的技术，三是验证航天器月夜生存的技术，四是考核嫦娥三号、长征三号运载火箭的功能与性能。那么这一次嫦娥三号的任务呢，一共是要面临7大难点，我们也了解一下啊，分别呢是多窗口窄宽准时发射、月面的软着陆、两气分离、月地间的遥操作、月面生存、测控通信和地面的试验验证等。那么为了使嫦娥三号上面的月球车，也就是我们知道的月兔，能够适应月表的这个环境并且顺利的走起来，那么月兔也是采用了独特的设计，它是一个具有17个自由度的自主的智能机器人，质量为140千克，以太阳能为能源，能够耐受月球表面真空、强辐射、极限温度等极端的环境，它将会对月球的本身形貌、成分和结构等进行一个探测。那么专家也指出了月球探测对于人类的意义重大，因为月球它具有丰富的矿产资源和能源，如果能够开发利用，那么将对人类贡献巨大。而且另外啊，月球探测也可以为我们提供对超高真空、无磁场、地质构造稳定、高洁净环境等研究提供一个帮助。而更为重要的是，月球可以作为人类更加遥远空间探测的一个前哨站和中转站。好，让我们共同期待嫦娥三号明天凌晨的发射圆满成功。那么接下来的时间呢，还是要交给潘涛。好的，秦毅。好，我们再来关注其他方面。